刚才你睡着，我就一直在看你。看我啥？看着你，我想了很多事情。想啥了？想咱们这些人的日子，想你为我做的一切。我给你做啥了？自从入赘到你家，我这心里就一直有个疙瘩。我觉得我是倒插门，所有人都看不起我。要不是碍着咱爸的面子，早就把那难听的话扔我脸上了。那都是你自己想出来的，我们可没这么想。是是。你忘？自从咱俩结婚那一天起，我这心里面就堵得难受。你醉醺醺的嫁到咱家，杨世红呢，又嫁到了咱家对面。你知道我这心，我特别特别想抓住你，可我怎么也抓不住你。我就想啊，这日子长了，也许就会好了。可后来你又进城了，进了城赚了点钱，骑着个摩托满街的搁那窜，那大姑娘小媳妇瞅你那眼神，你知道我那心比你那摩托车还突突突的厉害。大家都羡慕我，可谁知道我有多么害怕呀？偏偏的长哥也走了，我这心，我真的是太难受了，我连觉我都睡不着。我知道，委屈你了。我就一直想跟你有个娃。我知道，可咱们现在不是有了吗？总算是有了，你也不用三心二意的。谁三心二意了？自从那天结婚开始，不就从来没有过三心二意吗？你就是我媳妇儿，我就是你男人，那现在更厉害了，我是你娃的爸爸。可是我总觉得心里边还是没底儿，你不会是因为娃才对我好的吧？咋，你是不是想用娃来拴住我的？啊？不是吗？撂大错，我告诉你，我牛旺是用娃娃能拴住的人吗？嗯？你就是一头倔驴，只能用绳拴。对了，娃呢？啊，哎，不急，以后抱娃日子多着呢。先把身体养好了再说啊。那你呢？你还出去吗？干活啊？嗯。当然得出去了，那我现在更有干劲儿了嘛。有了娃，有了你，我一定让你俩过上好日子。只要你在家待着，就是我们的好日子。咋？老婆孩子热炕头？嗯，我觉得这样的日子最幸福了。你知道我现在想干啥？不知道。我想抱抱你。
这真是好事连连，这今天又添了个大胖孙子，这得祝贺呀！啊！恭喜恭喜恭喜！哎呀，老哥咋才来呀？来来来，见见见！哎，我大孙子，屋里边，我来当哥，我陪你看。哎呀，谢谢谢！来来来，这是大拿红鸡蛋。哎呀，这都是好事。哎，大孙们，这满月了得办个10桌8桌的吧？红鸡蛋你们先吃着。 10桌8桌的，那都不算啥。大伙说是不是？啊，守义，哎，你一定要吃吧。好，谢谢。哎呀，这回这个事儿啊，多亏了人家盛红帮忙。哎，牛旺，牛旺，哎妈，在这儿呢。牛旺，好，咱家这事儿多亏了人家盛红帮忙。是是是。红鸡蛋给盛红家多送几个。好好好，多拿几个过去。好好，守义帮我招呼一下啊。大伙吃吃。我说呀。 哎，你咋在这儿呢？我说等你呢，那个官司打的咋样了？赢了。哎呦，赢了哭啥的？赢了应该高兴啊！我看，赢了好，没啥事儿了，赶紧回吧。哎，高兴点儿，这你高兴，婶子看了放心。 赢了怕啥的，应该高兴。多亏了你，赶紧回吧。婶儿，婶儿，哟，牛旺来了。喜蛋，恭喜恭喜呀！谢谢。大嫂也给你生个大胖小子。大胖小子嘛，聊得很啊！哎，这是我爹让把喜蛋送来了。婶儿啊，这回真的多亏了师傅，我得好好谢谢他。师傅在家不？师傅出去了，还没回来呢。出去了？啊。 哟，回来了，叔。咋了，师傅？师傅，妈啊，不，你这咋了？妈，官司打赢了，他们答应赔钱了。你说啥？ 官司打赢了，赢了！太好了吧！咱官司赢了，婶儿。哎，全儿呢？曹全儿呢？曹全儿，还是马蜂窝刚刚打的。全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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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跟你嫂子说，全儿，咱的官司赢了。 他们答应赔钱了，你打赢了，他们赔钱了。你咋了吗？你咋了？全全，全，你咋了？全，全，你咋了？全，你咋了？要钱有啥用？人没了。 谁没了？谁没了吧？啊！换换家了。上哪了？对呀，他去哪儿了？对我说，进城打工去了。啥？你快追呀！呀，就是啊，你怎么能让他去呢？你咋不追嘛？追啥追？人回来了。心没了。圈儿。 婶儿，婶儿，婶儿，你醒一醒，婶儿，婶儿，妈，婶儿，妈，你想吃点啥？我给你做。
奶奶，您好起来呀！你不好，我们就不能跟你一起玩了。快点好起来，我们就能一起玩了。对呀，奶奶，你快点好起来吧。妈，我带你到那个城里的大医院，我带你看病去。就是。陈子姑，我知道，别浪费那钱了。妈，看你说的这是啥话吗？这不咱官司打赢了，咱有钱。就是就是啊，官司赢了，人没了。你的一条胳膊换来的，我就是再糊涂，也不能糟蹋这钱了。所以说，三家还欠了呢，那么多的账得还上。老哥，老哥，别说了！哎，老哥，你说您这么大岁数，怎么还这么大脾气？你听我说啊，这个事儿的经过是这样的：那天呢，我给小宝去上户口，碰一熟人，熟人问我，给谁上户口啊？我说给我孙子。他说你孙子叫啥呀？我说叫小宝。就这么着，他自作主张，这孩子就成了廖小宝了。他写错了，那你不会改过来啊？那派出所不是咱开的，咱想改就改啊！你知道，你现在改个名、改个姓，那难着呢。张娟，妈，张娟，妈，你这阵子有闷气，不舒服，可咱人活着就是一口气，别老喝酒。把这口气给喝没了，缓缓，缓缓，是有点毛病，可他毕竟是佳慧的妈，他是想跟你一心的过日子，你找个机会把他找回来，找回来。妈，妈，你放心吧，等过了这阵子，我们就去找焕焕啊，你不操心了啊。妈，别操心了，啊！我是骗你钱了，我还是骗你粮了？啊，到现在你倒觉得你吃亏了，你吃什么亏了？我还说我吃亏了呢，我那大翠养这么大，我白白送给你，送给你们家了。爸，啊，正好牛啊，来来，快！你呀，跟你爸说说。这些年你在我这个家里，我亏你没有？没亏啊，不是爸，你别叫我爸。老哥，咱既然把话说到这，咱就彻底说清楚。你不说我骗你了吗？你现在当着你儿子的面，你好好跟我说说，
我骗你钱还是骗你粮了？你现在说这话，你亏心不亏心？我咋？我呸！不是爸，你干嘛去？去，爸。爸，这咋了嘛？你穿啥咋了？身上挖心料了，没姓牛，就这。 爸，你开门啊！爸，你这干嘛呢？你要进屋说嘛。爸，你看，你这这么大年纪了，怎么脾气还这么大呢？爸，你让不让我进门？那你要不开门，我可在这儿说了啊。当初是你让我去入赘的，你既然答应人家了嘛，你就得想到今天嘛。你说咱市里八乡的不都这样？你入了人家门，姓廖，没问题。 人家做的也没错嘛，这好不容易有小宝了，咱家应该高兴才对。你说你这是干啥呢嘛？爸，你听我说，你先开门，我进去跟你说还不行吗？爸，哎，你也知道，这些年我在外边时间长。 在家时间少，我干啥呢？我挣钱呢嘛，我拼命挣钱，为啥？就为了四个字儿：养儿防老。其实我心里明白着呢，虽然我入赘到廖家，可是我永远都是你的儿，我得想着给你养老嘛。万一有一天你老了，有个病，有个灾儿啥的，得需要啥？不得需要钱嘛。所以我现在拼命挣钱，就是为这呀，爸。 我就想着，哎，家里平平安安的，你的身体也壮壮的，这样我就能踏实赚钱。你说你为这点小事儿，你再气出个病来啥的，咱犯得上吗？啊，爸，爸，爸，你开门，别吓我，爸。 爸，你开门！哎，你让我看看你，爸，爸，你开门，你别吓唬我。你看够了没有？看够了，滚！爸，谁？爸，谁是你爸呀？你是我爸吗？我不是你爸。你不是我爸，你谁呀？我是老绝户头子。 这好几个月了，怎么还头疼呢？你看医生给你开药，你也不吃，吃点吧，行不行？哎呀，我这不胃还是呢吗？哪能吃药？你把那风油圈给我拿来。这不是办法，你这。哎，都说是娃像我了。你的儿子能不像你吗？就连这脾气也跟你一样，倔得很。倔得很。 嗯，你觉着咱们这段日子过得咋样吗？有了小宝以后啊，我才觉得这才是日子，踏实。是啊，我也觉得美得很。可今儿咱这俩爸一闹，弄得我这心里乱得很。 咱爸咋样了？咱爸，咱也不说咱爸的事儿，翠儿，嗯，我有个事儿想跟你商量一下。你说。我想借娃用几天。啥？我借娃用几天。为啥呀？ 哎，你知道咱爸今天为啥恼不？啊。
就是小宝姓廖没姓牛吗？不全是。那为啥呀？这老头啊，稀罕孩子，想抱孙子。你看，我是这样想的，我把娃我给他送过去，让他自己带两天。那不行，娃还这么小，离不开妈妈。再说了，咱爹不会带娃呀。咱爹不会带娃，那我咋长大的嘛？那也不行。翠儿，翠儿，你听我说，咱爸把这个娃带过去就不还给咱了？不会的，他就是稀罕他，一个人待的时间长，又疼了。哎呦，我慢慢说啊，他一个人啊待的时间长了，这好不容易有一个能让他稀罕的，他就想稀罕稀罕。你相信我，不出三天，他肯定把娃给他送回来。老小孩，老小孩，得哄着，知道不？那爸要是想娃，就来看娃嘛。那要不然，我抱着娃去看他。反正娃不能让爸养着。这两回事嘛。阿成，过点钱。要钱干啥？去医院。去医院干啥？咱爸那脾气不知道啊，一回去就气得上不来气了。我得带医院看看嘛。啊？啊啥啊？我告诉你，少则三个月，多则半年呢。上岁数了不知道啊。那要不然我抱着小宝跟你一起去？你不用去。你说你这样你去干啥呀？我告诉你。我只要带着娃去趟，一看那病准好了，马上就把孩子送回来，行不？行不啊？翠儿，那是我爹啊。行。哎，那我给娃把奶粉和那尿垫都给他准备好。不用不用，你好好躺着，我来我来啊，我来。小宝，一会儿去看爷爷了啊。嫦娥，嫦娥，啊，你放学了？好好养病，等我也抽了空了，我就去找长青啊。长安，你把佳蓉抱上。佳蓉啊，十三老王家一条根啊。你们俩得把他照顾好。这些事儿啊，您就别操心了，您把身子养好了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有长安。
不隆重，我也讨厌。我也讨厌他，他总找大娘。怎么了，甘总？他在这时候要查甘总呢？那让他受不了呀。那如果不收药还来呢？那我们想个让他永远来不了的办法。啥办法？想啊。没事儿，收药点的事儿是娃们做的不对，不懂事儿，你千万别怪他们，我替他们给你赔不是。赔啥不是啊？那孩子们没事儿，比啥都强。你把那些损失都算一算，我赔。都有些中草药，不值啥钱，而且我想了想，我觉得。我不想干了。你不想干了？那你干啥？我回城。城里好，城里好。跟我进城吧，行吗？你看啊，城里呢，医疗条件好，而且教育也好。你跟我进了城，那几个娃。都能有一个好学校，最主要的是，你家里边有个男人，我呢，回家也能有人给我做口热乎饭吃。跟我走吧。我没想过，没敢想过，这辈子。我只要把娃们家养出息了，我就都值了。你好好想想，人活着不得凭自己心性啊，不然的话，那一晃就老了。好好想想。我想想。爸，爸，啊，这是咋了？啥呀？咱家娃嘛，姓牛，牛小宝。你说啥？乖呀！你说啥？啥？你孙子，快接过去，累死我了！快，孙子，你孙子牛小宝，哎呦，看爷爷哦，嘿嘿嘿，哎呀，牛小宝。我孙子，牛小宝，哎呀，我
我孙子，我孙子，我孙子，哎呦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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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孙子问我给你爸讲鸡皮子啊，鸡皮子，哎呦，爷爷抱，看着爷爷，看爷爷，看爷爷，哎呦，来来来，吃饭喽，吃饭了，哪？来来来，把这拿了，拿了，哎，打一会儿啊。你得试一试啊，看看烫不烫，烫不烫？哎，咋试呢？用嘴试啊，多不卫生啊！那有啥试啊？哎呀，用手试。哎，话是挺少的，烫着了吧？该，你要烫着我孙子哟，我就跟你拼命喽！你干啥去？啊，兑点凉水啊！哎，兑凉水？啊，不热吗？你过来，来，我看你呀。就不会带孩子，来，不好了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给我吧，没事儿。就没揍过孩子。小宝儿，别哭了，别哭了。你看到咱家了，你看看咱家，看咱家，看咱家。这是咱老牛家，看看，好不好？嘿，牛小宝呀嘛牛，给我给我给给给，哎呦，哎呀，死神死神，哎呀，来来来，爷爷抱啊，爷爷抱，哎，嘿嘿嘿，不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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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来吃点啊，来吃哎，不哭了啊！牛娃，嗯，你呀，学着点吧啊！不吃了，我真的吃完了。牛啊，牛啊！哎，爸，我是说，把我孙子带回去吧。啥？我是说呀，把小宝带回去吧。不是说绝户的也是你，这我把孩子带回来，你让我带回去的。妈呀！
孩子真不容易。我爸说的对，孩子不能离了妈。